吃饭了。我是真的没想到有一天我会被可乐攻击了，我被吓到不敢相信。不过我还是假装镇定的继续把可乐打开了。赶紧喝口压压惊。开始被吓了一跳，以至于我后面吃炸串的时候都心不在焉了。所以接下来你们就会看到一个毫无感情的吃东西机器人。